歡迎光臨香港大學站。以下係使用引導徑前往客務中心、月台、售票增值機及無障礙洗手間嘅路線指引。如要前往客務中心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四個分叉口左轉，便可到達客務中心。如要前往月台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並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通過入閘機後，如選擇使用樓梯前往月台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到第四個分叉口左轉再前行，便可到達通往月台嘅樓梯。到達月台後，左方為往柴灣方向嘅月台，右方為往堅尼地城方向嘅月台。如選擇使用升降機前往月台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再前行便可到達通往月台嘅升降機。步出升降機後，左方為往柴灣方向嘅月台，右方為往堅尼地城方向嘅月台。如要前往售票增值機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便可到達售票增值機。如要前往無障礙洗手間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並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通過入閘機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前行至第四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第五個分叉口左轉，並一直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無障礙洗手間。